哦，出了一个商人卖鸡眼，我的天！给大哥盖房子的东西有了，朋友们，先换他点鸡眼。看来这一次，如果我们能开出大哥的话，是要住鸡眼房了。这个房我给他盖好。哎，不对不对，得等大哥来了咱们再盖啊。现在不着急，这个商人已经没有什么价值了，你可以消失了，马上消失。最后5%的幸运方块，开完咱们就得去开那种不加幸运值的了，因为我还没去末地呢嘛。去末地是不加幸运值才能开得出来，他会直接出一个传送门。而且这个房块好像还有别的功能，有一个特别狠的功能我都忘了，我印象里不止这些。大哥方块很强的。哦，对了，看见这个背包，我想起来了，咱们是不是这心之容器都没吃啊？加一颗心，再加一颗心，现在咱也有 EMC 值了，对吧？吃两行心，然后还有一个蛋糕。哦，没蛋糕，没蛋糕算了。搭个方块，这个就不要加幸运值了，跑那边草原上开去就行。我的妈呀，改变地形，点草成红石，这要是钻石就好，钻石就可以直接挖了。我正好有钉头锤，你看不加幸运值反而能开出好东西。大哥，你真来了！大哥，哥们儿没加幸运值啊，你来干啥呀？天哪，咱们一级开出了两个非常顶尖级别的商人。冷淡有了，冷淡有了，不用打末影龙，咱们也可以做最终之剑那些东西了，按钮就可以换冷淡。你往后站，来，你往后站，我回去给你取鸡眼去，好吧？我给你取鸡眼去，等着啊，坐好了，在这儿。兄弟们，这大哥都来了，这马上这要财富自由了，可以扔了。那鸡眼呢？这儿呢？这儿找到鸡眼了。我这什么运气？我真的，我前阵子直播的时候，每次玩到这整个包，我都念叨，希望我录视频的时候运气能好点，运气能好点。这次我今年第一次录这个系列呀，运气真的好，哈哈，没加幸运值都开出来了，而且是第二轮，第一轮24个嘛，这才也就半组左右就开出来了，运气太好了。拿鸡眼给大哥盖个好房子，4层高，再给他整个大灯。地板也给它换成鸡眼的，省得底下有怪钻进去啊。蠹虫应该是不能吃鸡眼的，对吧？咱别盖错了，鸡眼我现在摧毁不了，盖错了我都没法给它修。信标，哎，大灯，这边给它先铺上，铺上以后给它挤过来，过去，哎，你在那待着吧。这叫鸡眼藏大哥啊，鸡屋藏大哥。哎，鸡屋藏大哥，朋友们，以前咱们是金屋藏大哥，这一次咱们是鸡屋藏大哥，嘿，很结实吧？等等，就有点眼晕了都，好家伙，给大哥放点家具啊，肯定也是需要家具的，你这要不然他待着多无聊啊。按钮刚才可以换龙蛋，肯定得换一点，然后我们再给他做点门，呀，放错了，再来俩门，这个版本做门一下就是3个。还是不错的，哎，放好门了，忘给自己留路了。哎，没事，我会传送。做好坐标，叶枫的好大哥，叶枫的好大哥，这坐标可以删掉了。喜欢这个系列的小伙伴们，记得点赞视频，关注一下叶枫这个小作者，不然下次你就刷不到我和大哥交易啦！哈哈，我看看，哦，这是真的，这真的是大哥。